大浪湾位于香港新界西贡半岛东部，由四个美丽海滩组成，包括西湾、咸田湾、大湾和东湾。今日行程由西湾亭开始，经西湾、咸田湾到赤径，行程是麦理浩径第二段的部分，由西贡市中心或北潭中坐的士在西湾亭落车，见到西湾村路牌进入麦理浩径。我们沿途上山呢，就见到万宜水库美丽的景色，你看看真的好靓。再行我们见到一片红树林，清澈溪涧，视影婆娑，风景宜人。我们来到西湾村，有士多茶座，可以自行补给食物饮品。我们到达了美丽的西湾了，来到这么美丽的海滩，第一时间拍照留念。大浪湾被誉为是香港的马尔代夫，因为没有车直接到达，所以游人比较少，污染亦比较少，水清沙油，层层浪花拍岸涂沙，美丽的景色就在西湾。翻返嚟麦理浩径，向下一个弯进发。行呢段麦理浩径又长又斜，都几辛苦。站在高处，咸田湾就在脚下，远望就是大湾、东湾，再远望呢个尖顶个山叫做燕蛇尖。落山就到达咸田湾。咸田湾水清沙幼，幼沙夹杂了石英沙，太阳照射下就闪石耀目。咸田湾另一个地标就是这条土制小木桥。过了小桥就有这间海丰士多，这个时候连餐蛋面都特别好味。离开咸田围，继续行程前往赤径，经羊肠小径。行这段麦理浩径比较轻松，赤径位于一个幽静的内湾，这里只有一个字可以形容，静，宁静洁静，海面平风浪静。来到赤径码头都是好静，驶经的渡轮来往多处地点，之后我们乘坐渡轮返回黄石码头。抵达黄石码头，乘坐巴士返回西贡市中心。